大家好，欢迎来到新手采蘑菇教学节目的第五期。今天呢，我要给大家介绍，在这个法国啊，甚至是在这个大巴黎地区呢，都非常常见的一种比较好分辨的美味的这个蘑菇啊，这一类蘑菇呢叫做这个牛肝菌。那跟咱们这个蘑菇教学的这个学习的先后逻辑一样呢，我们先给大家认识这个。牛肝菌里面有毒的这个牛肝菌我们已经提到很多次了，叫做这个布莱萨当。那么这个布莱萨当呢，是我又要提这位姐姐的名字了。我相信是在蘑菇节目里面应该是少不了提她的这个名字，我会提很多回。对，这个红姐姐浪在法国乡村的这个红姐姐呢，她当时吃的就是这个布莱萨当。实际上，珀莱萨当这种蘑菇呢是很好分辨的。首先呢，从它这个菌伞的这个颜色上来说呢，它的颜色是 blanchâtre，就基本上是偏这个白色的这样的一种蘑菇。其他的这个可食用的这个牛肝菌，基本上颜色都是伞面颜色相对是比较的深色的。还有呢，它这个皮叶，就是它这个腿这个部分呢，比较的粗胖。而且呢，有非常明显的这个红色。讲到这里的时候呢，实际上这两个特征给你之后呢，基本上你就可以知道这个珀莱萨当了。珀莱萨当呢，它的这个毒性定级呢，是 légèrement toxique，什么意思呢？就是所谓这个轻毒。主要的这个不好的个地方呢，主要是上吐下泻。一般来讲呢，它这个蘑菇的这个菌伞，它可以达到10到30公分，是非常大的。上面这个颜色呢，实际上就是白色的为主，但是呢，有可能会偏灰或者是偏绿，这样的一种颜色。然后呢，它下面有一个就是像海绵的一个东西，它下面这个海绵体呢，你如果说用这个手碰上去之后呢，它会变成这个蓝绿色OK，然后呢，它下面这个腿呢，那它这个腿呢，它这个蘑菇腿呢，相对来讲就比较大、比较长，然后呢，就是有种黄红色。那么它的这个主要特性呢，我们就给大家讲到这里 OK。那这个珀莱里面有毒的这个蘑菇呢，主要是珀莱萨当它是一种轻微的这个毒性的这个蘑菇。其他的这些蘑菇里面呢，就是有几种呢，就是生吃的时候是有毒的，但是呢，煮熟了之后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那么在这个前提下面呢，我可以这么说，只要是你煮熟了，那么其他种类的这个牛肝菌呢，在食用的时候呢，是没有问题的。那么问题是在于，就是说有的牛肝菌味道比较的鲜美，有的牛肝菌呢，其他的一些牛肝菌呢，实际上就可以扔掉。没有大的这个食用价值比如说我们有提到过这个 Boulet Blanchette，它的一个特点呢，主要就是说这个它这个伞面这个腿都是偏白的这种颜色，在几种这个列入比较美味的这个牛肝菌里面呢，首先我们要讲到这个 Cep de Bordeaux 首先来讲，你不是说这个东西是 Boulet 吗？为什么又讲 Cep？实际上，这个 Cep de Bordeaux 呢，也是一种特殊的这个珀莱的蘑菇。珀莱这一种蘑菇呢，我再跟大家做一个回顾它就是这种蘑菇，就是说它是没有菌褶的，但是是带气孔的一种蘑菇，也就是说它的伞盖下边是一层海绵体有一个一个的小孔的这个特征是非常的明显的。这个 Cep de Bordeaux 的话就是波尔多嘛，它是一种以这个波尔多命名的这个蘑菇。为什么呢？在波尔多那个地方呢，这种蘑菇是非常的多的。那它之所以被称为这个 Cep 呢，实际上就是它的这个蘑菇这个腿在很多的这个情况下面呢，这个腿它长得都是比较的结实，而且是粗壮的。但也不排除就是说有的母亲给的营养不足长得比较的袖长型的也有的，比如说我们那天采的那个蘑菇呢，就是属于这个 Cep de Bordeaux 里面长得腿比较的细的一种蘑菇。当然说了，这个蘑菇也有根据你的这个采集的时间段了，
比如说这个水分比较足的时候，那么它长相对来讲就长得会比较饱满一些，对吧？这个应该大家也能够理解。接下来要给大家介绍的一种蘑菇呢，我估计我说100遍，大概有80%-90%的人也是不敢去吃的。OK，首先它从这个伞面上来看呢，从颜色上来说啊，跟这个 Cep de Bordeaux 啊，实际上是非常的接近的。那么它的不同之处呢，就是在于，就是说它的这个海绵体啊，你再去碰上去的时候，它会变成这个蓝绿色，啊，跟这个 Bolassa d'Ans 实际上一样的。它这个腿部这个颜色呢，是一种红颜色的，但里面呢又感觉有点像黄的那种感觉啊。所以说呢，这个颜色呢，实际上跟这个 Bolassa d'Ans 呢，实际上颜色是很接近的。那么这种东西呢，实际上来讲，就是说，即便是你在切割之后，你也会发现，就是说，这个蘑菇的这个肉啊，它外层它会变蓝绿色，这种就让人很恐怖，对吧？但是呢，这个蘑菇我去年已经吃过了，怎么一个情况呢？就是说你在烹煮的过程当中，在加热之后啊，它这个蓝绿色会退掉的。它就会变成一种普通的这个像这个 sap 一样的一种这个颜色，而且呢，它是这个蘑菇里面比较美味的一种。当然说了，它这种蘑菇如果说你生吃的话呢，是有毒的。然后呢，我再跟大家讲一种，就是跟这个颜色差不多，但是它的大小会小一些，在8到15公分的这样一种叫做 bole bai。那么它的这个腿部呢，颜色是黄棕色的，其他的特征实际上是一样的，就是说它这个伞面是棕色的。OK，现在刚刚已经讲了很多种这个 bolai 了，大家可能颜色会有很多的混淆的。OK，首先呢，根据这个颜色来分。OK，伞面是白色的，有两种，一种是有毒的，一种是没有毒的。这两种呢，大家都不要去吃啊，记住一点，就是说它的这个伞面颜色是白色的，啊，就是这个 bolai sa dang。还有一个呢是Bolle Blanchette，它们两者之间的区分呢是按照这个腿的颜色区分。如果这个腿是红色的呢，是 Bolle Sa Dang；如果这个腿是白色的呢，它就是 Bolle Blanchette。它们两者呢，这个海绵体那个部分啊，你摁上去之后，它都会变蓝绿色的。那么在切开之后呢，它肉上面呢也会变色的。OK，但是要说明一点呢，就是说这个它肉质变蓝色，并不是说明它就是有毒的。啊，这个 Blanchette，这个 Bolle Blanchette 它是没有毒的。OK，啊，两种白色的我们先去掉。OK，接下来我又要讲的就是说它三种伞面颜色都是这个深褐色的啊，Cep de Bordeaux、Bolle à pied rouge et Bolle bain 这三种蘑菇呢，我们通过这个海绵体这个摁压呢，我们可以分为两类。如果这个颜色不变成这个蓝绿色的呢？啊，我们就把它称作为这个 Cep de Bordeaux，而且它这个腿部这个地方呢，比较是粗胖粗胖的，OK，属于这个胖子级别的这一类的，叫做 Cep de Bordeaux，OK。剩下两种呢，就是你海绵体摁上去之后会变成这个蓝绿色的啊，大小呢有一点点区别，主要呢是我们来看它这个腿部的个颜色。如果这个腿部的颜色是这个红黄色的话呢？这个就是 Bolle à pied rouge，OK，红腿牛肝菌。那么如果说它这个腿是这个黄棕色的呢，那么这种的蘑菇呢，啊，就是这个 Bolle bai，OK。那么这三种蘑菇呢，都是很美味的这种蘑菇，OK。稍微有点偏黄，稍微有点偏棕，稍微有点偏咖啡色这一系列的蘑菇的。就没有多大的这个食用价值。你要吃吃吃，你不要吃呢就扔掉，扔给蚂蚁、昆虫吃就可以了。OK，没有多大的食用价值。我们讲到这个里面就是属于咖啡色这种的啊，深颜色咖啡色的，稍微亮一些的咖啡色呢，啊，还有两种蘑菇。这两种呢，它的大小，一种呢是在5到15公分，这个伯莱根和鱼类，还有一种呢是 Nonet de Ban 呢，啊，它实际上是就是。5到12公分，这两种呢，实际上它的体积相对前面那几种呢，相对比较的小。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具体的
这两种蘑菇的这个特征。布莱格阿尼类呢，它的这个伞面的这个颜色呢，实际上是一种这个黄棕色的，而且它这个颜色相对来讲比较的亮堂。OK，然后呢，它这个腿那个地方呢是黄颜色的，而且它这个海绵体这个部分呢也是比较的黄颜色的。最后一种啊，叫做这个 Nonet Diban。OK，它在小的时候啊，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膜包裹着它的这些气孔，但是呢，它不是像这个蜘蛛洞里面那种蚕丝那种不一样的，就是一层膜。好，今天呢，我们把几种这个常见的这种牛肝菌啊，大致的讲了一下。那么在牛肝菌里面呢，实际上是有很多的种类，这个牛肝菌的其他的这些个种类的牛肝菌呢，我建议大家呢，使用我们的这种方法啊，在书上面去认真的去学习一下。我能教给大家的，只能够是教一种方法去认识一些蘑菇，我不能够给大家就是提供太多的照片啊，跟大家说是这种是什么蘑菇，那种是什么蘑菇，因为蘑菇的种类实在是太多了，而且我们在森林里面找到一种蘑菇的时候，我们要用这个我们的这个学到的这个知识啊，去判断学习的能力里面包括一个观察的能力，啊，一个对比的能力，要对很多的问题呢，去提问题，要去提一些正确的问题。它长在哪里？它是在哪个季节生长的？啊，它生长的环境是不是跟所这个描述这个环境是一致的？它这种蘑菇呢，容易跟哪一种蘑菇相混淆？那么这两种之间它区别的方法又是什么？在书本上呢，实际上有很多地方都已经跟大家点得非常细了。只要我们认真的去观察这些特性呢，实际上我们是有能力，去这个学习的。个人感觉，只要你达到这个高中水平的话，一般来讲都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好，那今天这一期的这个牛肝菌的介绍呢，就到这里。好，我们下次再见，拜拜。